球迷心中美丽的回忆。曾经有一项票选活动，最怀念的90年代玉女歌手郑惠敏并遥遥领先的票数荣登后座。与林隆璇对唱的这首歌不仅红遍当时，传唱至今仍然是 KTV 极受欢迎的男女对唱曲。渐渐改变，朋友老板就告诉我说，有一个香港的女歌手要来公司发片，那问我可不可以帮她写歌，要跟她合唱。所以那时候我就说好啊，我就听听看，然后就听到她声音，觉得声音很舒服，然后看着她的很多的报纸上的绯闻，就想哎呦怎么会这样子，然后再看到她的这个照片，就觉得哦难怪长那么漂亮，这个一定很多绯闻的。尤其留言这首歌，其实她的这个 image真的好像就是郑惠敏的故事。而 MV 当中郑惠敏楚楚可怜潸然泪下的画面当时也成为话题之一。留言这首歌便是间接透露郑惠敏在香港为不少绯闻所苦的心声。来台湾发展之前，郑惠敏已在香港歌坛出道4年，并且影歌双栖已相当走红。成功进军台湾之后，更巩固了台港首席玉女的宝座，而有玉女掌门人的封号。特别值得一提的是，郑惠敏当时连在日本也小有知名度，发行了多张日文版专辑。1993年还曾获得了 NHK 受欢迎女歌手的奖项，颇受日本乐坛的重视。我觉得郑惠敏那个时候最，我感觉最特别的地方就是自然，就是她没有故意要去支撑一个玉女该有的样子，或者是人家以为玉女该有的样子，因为她就是这个样子。而且我真的可以这个很肯定的说，她其实本人私底下跟镜头前是没什么两样。我觉得她一直以来她的个性就是这样子，一个非常很真诚、非常温柔、蛮懂事的一个女生。而且我最喜欢她的一点是她有音乐素养，她会弹钢琴，她会作曲，她歌也唱得不错，我觉得这是非常难得的。有一次她的演唱会，我们几个男艺人都要上台献花嘛，就只要靠近她一点，群众就会鼓噪，就你感觉上那个安全距离必须保持在1公尺以上，你只要稍微靠近就会有人发出声音哦，就是你知道那个是一个不满的声音，对不对？而且最厉害的是男女都有，他不只是男生喜欢他。我觉得周慧敏很特别的是说女生也喜欢他。在台湾，郑惠敏一连发行了几张专辑，都有很好的成绩。尽管当时台港两地也有不少偶像玉女歌手，不过郑惠敏始终维持玉女掌门人的身世不坠。然而，却在1997年举行告别演唱会，宣布退出演艺圈，只留给喜欢她的歌迷一个美丽的惊叹号。与林正公开恋情的郑惠敏，外界猜测是为了爱情舍弃复杂的演艺圈。事实上，外形甜美的郑惠敏便一直有不少的追求者。我相信对她有好感的太多了。像我的朋友黄淑君就对他有好感啊，我觉得喜欢他是很正常的，但是我觉得因为他自己个性上的关系，我不认为有很多人可以真的跟他说谈感情呢、因为这方面我觉得他也蛮洁癖的。有的时候我们去上这个一个晚会，主持人，那主持人算是我们演艺界的大哥大这样子，下来的时候我就先下来嘛，然后周慧敏她独唱完下来的时候，她就给我看一张纸条，就说这个主持人就把她自己的手机电话就留给周慧敏，就说有空可以请她打给这个主持人这样子。记得我第一次这个上电视参加那个小燕姐的一个现场直播的电视叫小燕有约，那时候我是以模仿齐秦跟林峰去参加，然后第一次看到周慧敏，觉得她很漂亮，但是有一点点就是丰满，电视上看还好，但是本人哇，这个上围也是蛮突出的啊，然后又很漂亮，玉女的形象啊，好像那时候好像只有她是就没有办法被人家打败的吧，对啊，然后就觉得她很漂亮啊，清清秀秀，就很像白雪公主这样子，然后就是很久都没有看到她。那之前看到他就是那个张国荣的那个告别式，然后刚好看到新闻他有出席，他还是一样漂亮，很可怕。我知道很多很多的歌迷
都非常非常想念他，看到我就像看到他一样。我到很多的校园演唱会，还是很多人问我说：“哎，周慧敏怎么样？周慧怎么样？”那我就会跟他们说：“我上次见到他是在8年前。”而周慧敏息影后却一直有复出的传闻，只不过都只是空穴来风。也有歌迷在网站上表示，看见现在的周慧敏还是像以前一样美丽、窈窕、身段不变。也许一切复出的传闻，都只是因为歌迷对周慧敏太过想念吧。